立马的。然后说世界第一条手作步道是阿帕拉契圣经。你们上过我的课应该会回答这个问题吧？不会吗？手作步道，我不是那时候从先民传统功法就开始吗？美国也是北美原住民那时候就有啦。绝对不是，绝对不是阿帕拉契圣经。就是那种听我演讲只听了一知半解，然后拿去写了一个在网络上的文章，然后我也不会去纠正这种事情。然后我也会讲吴恒山林啊，可是吴恒山林是另外一件事啊，吴恒山林1980年代才美国才有，怎么会是源于吴恒山林呢？你看吴恒山林1980年代才有，可是他说世界第一条步道是1921年的，你不觉得有问题吗？好，所以你们一定要知道要怎么判断啊。然后最妙的是什么呢？他们的手作步道就长这样。这是手作步道吗？你们居然不一面安静，太让我失望了。这是手作步道吗？不是啊，这好像是一个才吐平平的，再把东西隔上去接地爬。这就是只看到那个。你看我刚刚我刚刚说手作步道是千变万化，有没有？然后跟老师早上不是讲说做完要怎样？好像没有，宛如天作，对不对？对对。好，有做好像没做，有做看似没做。我要写个艰难性。这个，这好像太明显了，都留不住。对，哎，雷公说了。这个是功法细节错误，就是他旁边老师今天不是有讲吗？旁边要挡啊，不然这土会流掉啊。对。但是重点也不是这个，重点是这样把它埋。这条步道为什么要做阶梯的？如果是，对不对？如果是手作步道的时候，一定不会是先做阶梯嘛。然后你看他做了这个宽度这样，然后旁边还是有人走啊。步道一直不断的扩。不能定义成手作步道。所以一定要做，不是不做，是做完看起来就不很自然这样子，但他们就是没有抓到，哎，然后就说那个叫做还写叫手作步道，说到手作步道，我那时候就想说，哇，他居然可以写一个解说牌叫手作步道，你知道手作步道这四个字怎么来的吗？我有跟你们讲过，这是2009年我命名的，然后我为什么要命名手作步道？因为之前。我讲过了，我说我2007年那时候在林务局推的时候，那时候是手作步道工作假期嘛，那时候还没有手作步道，就步道志工工作假期，然后所有人讲到用手作步道都说啊、哦、那是志工做的，我想说我不想让他们觉得这只是志工做的，我是说所有步道都应该长这样，对不对？后来左思右想，我就想说叫手作步道好了。因为那时候很流行什么手做面包、手做什么，大家比较觉得门槛低，然后呢又可以强调它非机具的那一面，好，然后所以我就定了2009年，我就定了手做不到这四个字，然后是像那六个原则跟九大效益是我写，结果我就看到他们居然手做不到是起源于吴恒山林，然后1921年第一条阿帕拉契，奇怪，那只是我的称呼啊。昨天李老师找那个资料也很妙，步道学这个字怎么来？大家知道？不知道。2012年的时候我命名的。那我为什么命名呢？因为我想说，什么学什么学，大家都没有步道这个概念，所以我就命名步道学。然后我就用英文去查 trailology， 然后我就查英文都没有这个字，然后想说啊，国外没有步道学这个字，那没关系，我们就还是就是这样写就。李老师不是传了两个连结来，就我一看，他们现在也有垂挖二局，然后我想说，哎、欸，这个其实这他们应该是没有看过，对，他们应该没有看过我写的东西，但是很像，因为他开始讲垂挖二局的时候，老师你有去申请专利吗？不用，这种事情呢，我觉得是大家都愿意用这个是好事的。对，然后但是不要用错，拿这个说手都不知道开了多少样杂店哦。老师，你要去教他啊，那个他已经有。没，我们有去中国教，但是这一个地方没有邀请过我们去，他应该就是在网络上看，然后他们就真的是，因为这个字已经在那边很流行，
所以他们就赶流行，然后就这样。我也没有办法。用没关系，不要用错。好，那个没有问题了，我今天就先到这里。好，谢谢老师。哦，作业就是我以为只有第一堂才作业。早上有啊。早上作业。工作应该。还好老师，林老师一步我们会做的一下。好。那就以早上作业，但是记得我的补充哦，就那个不要把它做的，就是你要想，我刚刚说那些整体的东西，要把那个作业做，就比较麻烦。早上就本来还很简单，后来就笑。不是，我就是觉得你们想太简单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就知道你们根本就没听懂。笑上在觉得作业好难。其实我本来想要叫你们写的作业是。回应一个冲突性的议题，去分析，用那个我们现在到目前为止，从入门课到现在学的所有的概念，去回应一个冲突性的问题。比如我刚刚说野跑，或者是你们自己选一个，或者是比如说你说的阶梯这件事，对，就是要不要？下礼拜要不要有这个问题？啊？跳过，你们不能。不是已经解答了吗？做步道的没有啊，你可以再想一些议题啊。你们我没有完全回答完吧？越野自行车到底可不可以去骑山路？等一下再讲一次。再讲，再跟他讲。我先抄起来。就是运用入门课到目前为止所有学的各种知识，选一个冲突性的跟步道有关的议题，去试着回答它。你们自己选一个议题，比如像天空步道啊，我今天讲天空步道野跑啊，或者是吉普车下到河床。哦，对啊，也可以啊，吉普车或者是越野自行车。你们刚刚自己提问说，越野自行车到底可不可以去人走的步道，可不可以限制他们，对不对？还有什么？还有很多啊。还有什么？他们旗开得胜，那条路本来就是越野机上去冲出来。哦，对啊。是啊，所以你看，啊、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是啊，因为网络上都有。因为我们以前没有那一条路啊，是越野机车一直冲，一直冲，冲出来底下这一段。对啊，所以你们自己选一个议题，那议题有可能是跟你们步道有关的，比如说像刚刚说的旗开得胜，啊、哦，好不好？冲突性的议题，然后试着回答它。为什么大家的脸色？我觉得这个问题很好啊，在电脑前面的各位，如果你们的步道有受到冲突，就开发或者是其他多元使用者的冲突，或者是地主对于这件事情的冲突，或者是政府部门要把它做成什么样的冲突，都可以选一个冲突的议题。不然那个 Lingo 是写一下嘉宾我去魔镜球。不要啦，我觉得不用跟他们做这，因为我觉得在脸书不是一个讨论问题的。哦，他们没有回，我从来没有回应过，我就只有在那边安安静的看。对，我知道，就有很多人安安静的看。那很容易冲突的变得很严重。对呀、啊，但是其实会被断章取义。对，那你要完整的解释、啊，我觉得要面对面才能。今天听都听得。听得怎样？可能用这样打字把这个。不过我觉得建熙说的不错。就是，你就试着把我讲的东西打下来也是不错啊。哦。如果你可以，这样我就三份作业。你就三份啦，三份啦。好。刚刚蛋蛋那个是什么？那个徒步，我再跟你讲。好 ，OK。没问题啊，我就先。我在讨论那个阶梯我就能想到之前有听过的说，就是像以日本时代的话，他因为他是推炮。进去山区嘛，所以他就是会。